与第一卷已经讲过两番，就是第一的显见是心，第二的显见不动。我们这里的科判就是把一篇文写成一个提纲。第一番的显见是心叫做戒盲有心而登童颜，直直见性是心分言。第二就是戒科不住而存摇动，显现验见性常住无动，就是显示见性不动，像足像空。可尘是烦恼，是动的。那么从第二卷开始，就是讲第三番，借色身变而观合之见无改，显见性一向不生不灭，这是显见不灭。借波斯匿王所说的这个色身四大五蕴的身心是会有变迁的，时时都在变动。那么生住异灭，一直到所谓生老病死，但是能观恒河水的那个见性，见性是不会改变的。所以说观河之见无改，改是改变，就是能看恒河水的能见的作用是不会改变，就是见性不会灭。那么显示见性呢，一向本来就是不生不灭，这就是显见不灭。波斯匿王本来他是听着外道的断灭见，因为人死了什么都没了那么后来听到佛法，知道有不灭之性，那么明白见性不灭之后，他了悟了，所以他说舍身续生知道这一生舍掉了，灵性不灭又到另外一个地方去接受果报，又去受身。这就显示破除断见，也破除常见，显示佛法的因缘生法那么明白这个道理，就是知道见性是不会变的。接下去现在讲的是第四段，借所为幻垂悲之所无事，显见性从来不增不减，这个在平常叫做显见不失。因为阿难听到第二番最后佛责备他说你们为什么要把自己的真性把它失掉了而颠倒行事，那么因此他不了解波斯匿王的见性不灭，我们就是一世真性，原因在哪里？那么因此请佛来加以开示。所以他一开头就请佛呀，说既然我们是一世真性颠倒行事，那么希望佛心慈悲，洗涤我的尘劳烦恼的垢染。有阿难这个请求啊，佛就地取材，当下把这个手臂垂下来那么问阿难那么我现在你看看我的手往下垂这样的情况是正还是倒？阿难这个时候不敢做正面答复，那么他自己不敢提示意见，他就说世间的人呢，认为说这个手垂下来啊，它是倒，那么佛问既然垂下来是倒，怎么样叫做真呢？阿难就说如果佛的手往上伸，伸上去，指尖指着天，这个就叫做真，那么佛就说根据他的说话，就把手臂竖起来，照你这样讲，我的多罗面手印手啊，上直已空，这就叫做真了，那么就照你的这个说法，
佛说，若此颠倒，首尾相反，诸世间人亦被沾湿。啊，那么本来手这个手指是垂下的，啊，北棒是在上面，啊，北棒是头，手指是尾。现在往上指嘛，变成呢手指是头了，上端的是北棒，是变成是尾了，所以叫做手跟尾彼此相欢了。那么世间人呢，这样子不就看得更明白了吗？显示怎么样子是颠倒，怎么样子是属于佛的正辩之，应当可以明白了。所以佛就对阿难说，这样看起来，哎，佛的身体叫做清净法身，众生的颠识身体叫做性颠倒，啊，那么如来的身体为什么叫做正辩之？啊，众生的身体为什么叫做性颠倒？啊，随你的心，用心去地神观察，啊，众生趁颠倒者，他的名字叫做啊性颠倒，原因在哪里？佛叫做正辩低，正辩知，这个原因又在哪里？那么这个时候阿难眼睛瞪住佛呀，不晓得该怎么讲，不敢讲话，就是一直看着佛，啊，那么眼睛根本就没有动，不晓得身心的颠倒在哪里。那么佛看到这么可怜的情况，心起大慈悲心，哀悯阿难，并诸大众就说出这个海潮音呢，啊，就应机而说的话，周遍告知全体的大会听众，啊，诸善男子，我常说言，色心诸缘，即心所识，诸所缘法，唯心所见。这一段文呢，啊，你看只有这么几个字，但它这里面包含了为师所说的五味白法，啊，色心诸法即心所识，随所缘法，唯心所现，是没有几个。但是这里面要先了解五味白法呀，才能知道它里面的所说的话的含义。为师的五味白法，另外有一部《白法名门论》，啊，叙述白法的名相，啊，加以解释。这里就说明，五味白法当中所谓五味啊，就是五类，啊，有一首颂说：“色法十一，心法八，五十一个心所法。”二十四个不相应，六个无为共白法。把这一首颂背好，那么白法的名相啊，就在这一首颂里面包含了。色法有十一个，啊，就是外五根，眼、耳、鼻、舌、身。这五根跟外面的五尘色声香味触就十个了，另外有一个法处所摄色，就是六尘里面第六的法尘呢，啊，法尘这个尘境里面，它有一部分是属于心法，一部分属于色法。例如我们心里所看到的，自己第六意识所缘的这个沉静，那个里面的落屑的影子啊，看到那个镜头里面有人有物乃至一切万法，那么这些景象那就叫做法处所摄色，可以看到的法处就是法尘，就是十二处的法处所包含的色法，就是我们心里自己看到心里所见的。例如说，哎，你去搞屏东吧，
哦，屏东虚构，屏东的火车站长得什么样子？我一想一讲，你们就想到火车站什么样子啊？前面情况如何啊？那么那个你所见到火车站的样子，当时环境的情况啊，那就是法处所设施。它不是在外边，是在你的内心里面。以前看过的这个境界设设在你的第八乌拉耶识的沉浸之中，这个好像照片啊，照片的底片一样啊，属于沉浸的叫做法处所设色。而能源的心啊，它里面有一部分的心理作用的，就是属于啊心法。所以这样算起来，色法有十一个啊，眼耳鼻舌身，色声香味触，还有一个法处所设色，这样子色法有十一个，心法有八个，就是前六识，眼耳鼻舌身意，前六识，还有第七莫那识，第七识，第八乌拉耶识，叫做八识。这个八识就是八识心王，为心理作用的主作用啊。那么所以心法有八个啊，色法十一，心法八，心所法就很多了，五十一个心所法。为什么叫做心所法呀？因为它是心王所使的啊，所有的心理作用，也叫做啊心理的副作用。八识心王是主作用，心所法是附带的引起的作用，都是属于心法，是从八识心王那边呢分别出来的，细细的一类一类的分别作用。那么这个心所法有五十一个，这五十一个当中，变形心所五个，就是作意、触、受、想、思，这就是五变形心所。别境心所五个，触、圣洁、念、定、慧，五个，就是五别境。善心所有十一个，就是信、精进、惭、愧、无贪、无嗔、无痴、清安、不放逸、行舍、不憾，有这十一个啊。烦恼心所根本烦恼有六个，贪、嗔、痴、慢、疑、恶见啊。随烦恼有二十个，小随十个，愤、恨、恼、福、狂、惭、骄、害、急、奸，这十个叫做小随烦恼。无惭、无愧，这两个叫做中随烦恼。不信、懈怠、放逸、纷尘、调局、失念、不正知、散乱，这八个叫做大随烦恼。随烦恼分为三类，小随十个，中随两个，大随八个，叫做二十种的随烦恼。根本烦恼跟随烦恼的心所啊，都是不好的，会做坏事的啊，会造恶业堕落的。善心所是好的，所以叫做善心所，它会启发你发道心，修学佛法，行事出世间的善法。所以我们心理作用里面有好的有坏的啊。不过以数目是比较起来啊，好的善心所只有十一个，坏的这个烦恼心所有二十六个，多得多了啊，多一倍多。嗯，所以凡夫心做坏的、动恶业的心念，总要比善念多啊。所以你修学佛法要加强这个
是一种善心所的功用，否则一天到晚都被烦恼心所拖住走。这是五十一个心所法当中根本烦恼六啊，随烦恼二十，还有一个不定心所有四个，不一定。怎么不定呢？它也可以变成好的，也可以变成坏的，不一定。所以叫做不定心所，这有四种。第一就是睡眠，睡眠身体必定需要休息了，晚上的合法的时间休息，那个睡眠不会坏，是需要的。如果白天在睡大觉，那就不对了，这就是坏的。所以这个睡眠有好有坏，该休息的时候休息，那是可以，是好的。那么不该睡的时候都睡，那就是不好的，这是睡眠心所第一。第二恶作，就是所做的事情呢，过了之后会有后悔之心，这个本来就是一个悔字，他这里写着恶作，所做的事后悔，有的时候事善而悔恶，那就变成不好的。是好是善，是好的，而后悔是不好的。后悔认为说啊，我这个可惜。举例说，人家来化缘，我给他100块钱，当时是好心，拿100块钱布施，布施出去了，后来我一想，哎，可惜了，我10000块给他100块，我就剩下9900，我不布施不就好了吗？啊，这真可惜。本来布施是好事善，可是布施以后动坏心，觉得很可惜，不愿意布施，这个后悔是坏，后悔就是不好，所以叫做恶作。有的时候做到不好的事情，我刚才跟人家顶嘴，跟人家吵架，这是不好的。后来后悔啊，我实在不应该这样做，这样种动嗔恨心，对我身心都有伤害，也伤害到别人。那么后悔刚才的发脾气不对，这个是四恶，悔善，后悔是对的，所以这个恶作啊，是善悔恶，是恶悔善，因为善恶不定，所以叫做不定心所。行、持两种是心理作用，就义叫做觉观，初想叫做行，就是觉，细想叫做思，叫做观，就是心里动的念头，心里动的念头，谁也不知道你心里动什么念头。动好念头是好的，动坏念头就变成坏的。所以这个寻思两种，也可以好，也会有坏。所以睡眠、恶作、寻思这四样心理作用，不一定是好，不一定是坏，所以叫做不定心所。这就是五十一个心所法。24个不相应，这个不相应呢，这是一种假名，所谓不相应心所，它本来就是，也不是物质，也不是心法，也不与心相应，不过它是色法、心法、心所法等所有的作用上假立的一种名词，所以叫做不相应心法，因为它不是一定与心相应，也不是与色相应，所以不相应中有这些假名，叫做不相应心所。这个不相应心法一共有24种，应当都是一些假名啊，例如说的命根、众同分、一生性、无想定、灭尽定、无想报、名声、俱声、闻声、生、住、老、无常、流转、定义、相应、世俗、次第、时、方、数、合合性、不合合性，这就叫做24种这个不相应刑罚。这都是有为法，有为法一共有94法。6个无为，现在这里不讲无为，
所以你无为是连带附带凑成白法的表啊，把它画出来。不过这里不讲无为，文字里面还没有提到无为，只是说这些性法性所法等啊，这个文句里面会有所包含。为了要讲色心诸缘即心所识诸所缘法唯心所现，要说这个道理呀，所以要把这个白法的名相把它列出来啊。那么这个白法名相知道之后，白法没有办法细讲了，细讲要另外讲一部《白法名门论》，天亲菩萨著的《白法名门论》，要把《白法名门论》研究透了，才能了解整个白法。如果想自己要研究又学习的话，可以找出《白法名门论》的这个解释啊，来做帮助求了解。现在为时的书本很多啊，可以查出这个白法，也有《白法名门论解》可以做参考。这里只是把名相列出来，配合经文里面所说的名相来做解释，比较容易明白。经文里面说，释迦牟尼佛当时对大众说：“我常常讲的嘛，我常说言。”下面这个单音号里面的话，佛经常在说法的时候常常提到的，所以叫做我常说言。这些名相在说法的时候时时都会提到啊。那么现在就我们配合起来看这个文字里面他所说的包含那些色心诸法的色，色就包含十一种色法，刚才已经把这个名相列出来了，色就是十一种色法，心就是心王，心王八十心王，八十心王，眼耳鼻舌身意六识，跟第七目那识，第八欧那耶识，心包含一切心王啊，就八十心王在里面。色心两个字就是包含色法心法，诸缘这些法都是因缘生法，彼此互为因缘生起的。诸法生起的因缘，另外有讲因缘法的这个教本啊，就是心法四缘生，色法两缘生，这有详细说明心法生起要四种因缘啊。这些种种靠因缘生起的这些法，总不出心中所显现的一切法，这诸缘总指一切所缘诸法，即心所识，即是病即心所识啊，就是心所法，五十一个心所法，心所识这三个字包含五十一个心所法。为什么会叫做心所识呢？按照文字看，心所法是八十心王所识的，使他去做事情的，所以心王是主啊，心所是这个心王所差用的用人一样，叫他去做什么做什么啊，所以这个心所法就是心王所使用之法，也就是心王所有的他可以使用之法，所以叫做心所法。变形别境善心所等一都是心理所起的作用，为心王所识的去作用各种善恶法的这个事情，所以叫做心所识。Thank you.
护持生命电视台，邮政划拨，户名，财团法人生命传播文化置业基金会，划拨账号19965232，19965232，银行账号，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账号012-001-197-388，012-001-197-388，传播佛法，救护生命。观世音菩萨殊胜功德日，善恶行成100万倍。佛教慈悲置业年度共生护生总回向，12月28日星期四，新逢阿弥陀佛圣诞前夕，举办精进佛衣，早上9点开始，恭请广护法师及法务指导僧众共同领众。12月29日星期五，30系念超度法会，上午9点开始，恭请新义法师、慧泰法师、广护法师共同主法，地点宜兰大悲观音道场，宜兰县3星乡3星路2段20号，电话0398993199，0398993199，宜兰大悲观音道场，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疫情期间参与共修，请务必遵守防疫规定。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台南分会2023年正式开启药师祈福灯，欢迎台南地区大德为重病者点一盏药师灯，敬请亲临分会登记，不受理电话网络报名，联络电话06271-6616，06271-6616或06271-6612，06271-6612，地点台南市永康区永大路2段345号。我这些年来认真了嘛，有几个多少病人呢？不要碰到这里，感染了这里，伤害细胞的这里，啥国家干啥这样的，这里人与人的嘛，你就伤不到的。从到这上就是文明呢，这里绿下来没，暗下来没，身上就是文明过的。你没到朝文明了，这个没到人地不怎么多管用不了的。你打不去到满天了，你朝我就拖拉到我们朝了的。你那个刷两节啊，多两节啊，还叫几节不的？你去了是哪上去给人人来问嘛的？那五十年从是哪里？这浪漫派的，他们这些的。